六角螺丝刀、十字螺丝刀、软毛刷、硬毛刷。左右手向下压并旋转，表盘松动后旋转拧开取下。使用六角螺丝刀拧开主机顶盖。这里注意下，需要顶盖朝上放置，以免顶盖的3颗螺丝掉落。取出外刀盘，使用十字螺丝刀取下内刀盘。取出内刀盘，取出刮粉器，别忘了还有刀盘插销哦。取出粉嘴，取出接粉杯，别忘了还有3个稳定弹簧。顺手清洁下，正式开始主机内部大扫除。先是我们的刮粉器，记得不要落下边边角角哦。刮粉器安装需要对准插销的凹槽，把插销插入凹槽位置。内刀盘清洁，先用软毛刷清洁表面，再用硬毛刷按照齿痕清扫间隙。注意对准插销凹槽位置安装。清洁内刀螺丝，用十字螺丝刀安装固定。注意记得安装3颗小弹簧，保证刀盘刻度的稳定性。接下来清洁我们的外刀盘，注意这个位置是刻度盘平面轴承，需要手指压住图中金属圈，以免掉落磨损。注意安装外刀盘需要对准凹槽安装，测试回弹，清洁主机顶盖。先倒出顶盖螺丝，软毛刷清洁，清洁后放入顶盖螺丝，准备安装。对准螺丝口，旋转抖动，使螺丝落入螺纹口，确认卡住后，用六角螺丝刀安装。清洁磨豆机刻度盘，对准螺纹后旋转固定。当感觉到阻力，用手掌心按压旋转至固定。注意，需要旋转下刻度盘，测试安装是否 OK。清洁出粉嘴，对准磁吸安装。清洁接粉杯，放回粉杯支架，清洁完毕。最后进行研磨萃取测试，检查磨豆机是否安装正常。意式研磨，油脂不错，研磨度需要调大1格。JT83 Plus 磨豆机清洁完毕。